消息，茉莉宝竟然发烧了，连续2天高烧不退，终于扛不住，带她来医院了。因为我前1周刚刚阳过，怕她也被传染，于是带她做了一系列的检查。新冠倒是暂时没事儿，但是喜提了副流感病毒，外加支气管炎。医生让我们先回家吃药观察，如果咳嗽有异样再来医院治疗。我也判断不好什么是咳嗽有异样嘛，就从网上找了个视频。1. 鸡鸣样咳嗽。2. 犬吠样咳嗽。3. 湿咳痰咳。4. 干咳。大家帮我听听，不知道这是哪种咳嗽？所以到底是哪种呢？